22日，甄子丹妻子王诗诗短裤上身，大秀美腿，素颜和友人逛商场。不过素颜的王诗诗真是没有新范儿，虽然皮肤保养不错，但扎着马尾露出整个五官的她真是普通如路人大姐，难怪连在人来人往的商场里也没有人认出她来。虽然是明星，王诗诗也免不了要去女人最爱的化妆品区逛上一圈，详细挑选唇彩口红，看来口红真是女人最好的朋友啊。虽然是穿着平底鞋出动，王诗诗和友人仍是时不时坐下歇会儿聊天，看来是少奶奶当久了，体力也不如从前了。两人很不走心的左逛逛右看看，模样像是在等人。果不其然，随后妹妹汪圆圆也是素颜前来，一身休闲打扮，尽显大妈气质。可能是在镁光灯下时间久了，都变得不习惯穿平底鞋了，汪诗诗走到商场大门口时，特意让友人看自己被鞋刮坏的脚跟，丝毫不顾及形象。一名形似保镖的男子拎着刚买的东西守在一边，三人自顾自聊天，心情相当不错。